今天咱们修一台电磁炉，它的问题呢是保险炸坏了。像这种情况呢，大家不要着急把保险换掉，如果直接换上去之后，还会接着再烧坏的。像这种问题呢，我们首先先检查一下，看一下这个保险是不是到底坏了。我看着从外观上看着好像已经断了，看一下没有任何的反应，就是它断了。其实像保险坏了以后呢，我们首先还要检查一下旁边，从这儿可以看出来，这是 IGBT。一般的保险是不容易坏的，它既然坏了，首先就需要检查一下这个 IGBT， 一般就是它击穿损坏的，看一下3个引脚已经都击穿短路了。现在呢，我们就需要把这个 IGBT 先给它拆下来，然后再测量一下这个整流桥，看一下它坏不坏。首先我们先把这个散热片给它拆下来，然后我们再测量一下整流桥，看一下有问题没有，并没有发现短路击穿，它是没有问题的。那么我们现在再检查一下这块板子上面，像这个 IGBT 烧坏之后呢，我们首先还要检查一下 IGBT 上面这个引脚上面这个 J 极连接的这个稳压二极管，如果是它击穿短路，也会烧坏 IGBT。我们测量看一下这个稳压二极管是没有问题的。下一步呢，我们就要再检查一下 IGBT 这个 J 角，它这儿是连接一个稳压二极管，然后到这儿又连接了2个三极管，这2个三极管是一个对管，它是一对儿，然后它的型号这是一个 S8550， 然后这个是 S8050， 它们2个是对管，这是驱动 IGBT 的。如果它们出现有问题之后，驱动不正常，很容易就会炸坏 IGBT， 然后就会烧保险。像这个对管呢，用完表有的时候呢测量是测量不出来的，我们呢一般就不需要测量了，直接呢就把这2个对管直接给它换了，还有这个 IGBT 我们也给它换上，然后把这个保险我们再给它换上来测试一下。一般这样修好的电磁炉是比较没有售后的，一般修好是最耐用的。如果不更换这2个，直接更换保险和 IGBT， 一般呢有的时候呢会出现用时间不长，又会接着再烧保险炸 IGBT。现在我已经把它都换上去了，然后呢我们把壳装起来，然后我们通上电，烧点水来试一下。点开开机键，已经可以正常加热。视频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